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14公司第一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过来，今仔增加48205例本土病例，有80人死亡，病例数今年已经超过700万例，嘛出现今年头一个流感重症的病例。高铁台中站这里有民众带191万的现金，有人要买虚拟货币现金，却互嫌犯抢走，目前警方可以抓人。新台市来看，咱国内今仔增加48205例本土病例，有80人死亡，245个人中重症，其中有3个是囡仔。国内今年的本土病例数嘛已经超过700万例咯。另外嘛出现今年头一个流感重症死亡的病例，是一个伫长照机构90岁的老阿嬷。来听指挥中心第一部上届新的说明。新增加的48205位，那当然是比起之前一天来的少，那比起上个礼拜五，我们公布的数目也少了5%，那境外移入的病例有62位。今天公布的80例死亡个案，年龄是从90多岁到40多岁，其中40多岁的有4位，那分别是有2位接种过1剂的疫苗，另外有2位则是没有接种过任何1剂的疫苗。那在儿童的重症的部分，是有新增3例的这个个案，其中1位是密死犀，1位是脑炎，另外1位是细支气管炎，目前病况都是改善或者是稳定。今年有出现本季首例的流感重症死亡的个案，那这个个案是90几岁以上的女性，是属于高龄的一个长者，她有慢性疾病，而且是在长照机构的一个住民，那本身也没有接种本季的一个流感疫苗。新加坡指出，讲国产的高端疫苗有真侪届拢超过交货期限，应该爱罚1826万。也毋过卫生福利部说拢无甲因罚钱。行政院长苏贞昌表示讲，虽然疫苗是战略物资，也毋过国产业者违约，应该罚就爱罚咯。部长施水元是表示讲，外界讲卫福部护航高端，伊认为这款的讲法是真好笑，嘛讲针对慢交货部分，卫福部已经有加重处罚咯。国产高端疫苗的争论又搁出来，新加坡列出高端真侪届延误交货超过30天，卫福部却无罚高端违约金，也甲疫苗个别无公开透明等5大缺失。卫福部批评护航高端，行政院长苏贞昌则是表示，疫苗是战略物资，若做违约该罚就爱罚。疫苗是战略物资，每一个国家如果能够自己制造生产，都要尽量的能够自己制造生产。那相关的规定、契约的约定，如果有违反，那自然就依约而行，该罚就要罚。这种说法很好玩的，很好笑。这是什么叫做护航高端？3月24日。验收的时候，最后一批验收的时候，同时这个加重处罚就执行了。施水元讲，护航高端这个讲法真好笑。对新加坡讲合作疫苗采购封存30年，应该公开采购进行。施水元是证明无封存30年，是文件保存30年，也否认高端疫苗一支爱1000多块，强调这是外界要的。国民党立委轮流批评。政府特别照顾私营企业，要帮高端变做国家队。不过高端唔那无度行出台湾，就连报告都互人要求要伫月底前报行，2点真济。要讲保护力啊，也没有啊，所以他是给他延，7月底就到期了，他是个延，叫补件，所以不算，好延到10月。高端有它的优点跟缺点，那至于它逾期罚款的部分，我们希望说。我们的行政单位可以依法处理。哪位指出，高端交货流程无按照合约行，司法检调应该介入调查。民进党立委认为，高端有优缺点，就超期的部分，行政单位爱依法裁罚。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民众党的立委蔡壁如的学术学位，互德明科技大学撤销。蔡壁如今仔表示讲，那是因为应用有空芳，违反着学术伦理。伊虽然不好，也毋过必须承担，伊会依法提出救济，无法度变盘，伊就会辞掉立委。台北市长郭文德是消停蔡壁如，讲伊相信蔡壁如绝对毋是故意的。
台湾民众党立法委员蔡碧如伫德明在经科技大学的硕士论文，互人检举有不当引用。德明科大13表示，经过学术伦理委员会审议，认定蔡碧如论文的研究结果甲结论有部分无适当因子，建议撤销学位。校方也通过撤销。是我很认真的。整理资料写下来的，本来是说我非常的有信心，然后昨天收到这样子的一个电子邮件，我是非常的错愕。那我也想要知道到底是哪里有问题。蔡碧如强调会依法提出救济，而且伊表示收到这边的电子邮件，但是内容并无法度知影论文是倒位违反学术伦理。会等这边的报告出来，嘛呼吁校方公开相关审查资料。但是民进党籍台北市议员简书培是要求蔡碧如爱是立法委员。蔡碧如应该立即向我本人来道歉，因为在他的硕士论文里面引用了我的脸书的完整文章，应该要立即要求蔡碧如辞去立委。等我收到这个判决书的全文，如果真的我们有做不好的地方，我愿意辞掉立法委员。我相信他是没有主观要自己抄袭的意图的。但是问题是到现在为止，我们还没有看到判决书。联华时代力量也召开记者会，表示国党小连续出现论文风波，选举已经失去焦点，认为国党应该让人民健康的选举环境。蔡碧如也表示，家己并无参选，有心人士要透过伊打击其他候选人，实在唔免安尼做。记者郭本长随台北新北报道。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今仔陪宜兰县长林祖标伫市场扫街拜票。朱立伦是讲，民进党利用司法甲媒体来打压林祖标，全国人民拢看伫眼内。民进党的江聪燕是批评朱立伦，搁活伫国民党戒严的时代。国民党主席朱立伦14透早就来到宜兰罗东的镇安宫咧参拜，时刷就陪共党的宜兰县长林姿妙、罗东镇长吴秋玲做伙去开元市场拜票。朱立伦唔但到罗东，还阁到宜兰的南管北管市场，并且批评民进党用司法咧迫害党内的参选人。那这么好的妈妈县长，这么好的妈妈镇长，都碰到民进党不断的透过司法的力量给他打压抹黑。其实全国人都看在心里。朱立伦批评讲，民进党一直用司法甲媒体的力量来打压林姿妙甲吴秋玲，全国的人拢看会到。伊替这两个妈妈级的县长甲镇长加油。14暗时国民党伫咧台中举行十全十美的造势活动，展现亲和力。国民党讲，这拢是因上界赞的。司法是大家公信的一个社会力量，自己如果不相信司法，来挑战司法。我看这样会造成国家的动乱啦。总统蔡英文甲副总统赖清德办配要伫个22到宜兰参加江聪燕伫个溪北竞选总部成立的活动。针对朱立伦的邀疑，江聪燕伊回讲，朱立伦还阁停留伫个国民党戒严的时代，司法是公正的社会力量，假使若是无相信司法、挑战司法，会造成社会动乱。记者综合报道。美国股市今仔反弹大起，台股嘛跌去317点，收伫13128点，指数又阁突破13000点。台积电嘛阁又阁起转来超过400块。也毋过分析师是认为讲未来敢会阁继续起咧，这是真歹讲。美股13期选收盘，道琼最后大起827.87点，纳斯达克指数也起232.05点，股市台北股市14港波强烈反弹。大起212点，开出收复13,000大关。伫电子金融甲团产三大指数这段之下，指数一路走悬，波中大起超过400点，最悬到13221点。台积电伫法说会顶悬表示，第4季维持高档获利水准，早盘股价上悬到416块，大起71块，起5.32%。景气的一个这个回升的一个时间点到底在哪里？像台积电的一个部分，它是预期就是说到明年下半年这个整个产业的一个成长力道才会重新回来。那代表就是说，其实到明年上半年，其实整个产业的一个这个修正的一个压力还是有的。因为美国通货膨胀继续恶化，9月消费者物价年增8.2%，比市场预期较悬。市场预估联准会11月会阁决定升利息3码，利率超过98%。
分析师认为，除了新利息，美国所来企业陆续公布财报，虽然14大盘伫清盘的电子股领起之下，指数反弹，毋过因维持偌久，依然爱进一步观察。最近台股继续落，就连富国新山、台积电拢突破400块关卡。行政长苏贞昌早起直发言，也搁一摆信心发声，会对冲击做相关的影响。当俄乌战争，美国一再升息，种种都会影响全球的股汇市，而台湾整体经济基本面良好，政府会对于影响所产生的冲击做相关的因应。另外，外界也关心金管会是不是进一步采取救市措施。金管会表示，回溯历史记录，上摆就是禁止放空、卖休市，毋过市场管理是动态，会看市场状况来决定。记者综合报道。台美科技贸易甲投资合作机构 TTIC 昨开会，汉翔、台电、芬达等台湾企业，佮有奇异、英特尔等美国企业签署7项的合作备忘录，要透过台美合作来抢占5G 高科技资通讯的商机。13暗时，经济部长王美花伫美国华府见证之下，台美科技业者伫 TTIC 结构之下签署7项合作备忘录，希望透过台美合作抢占5G 的科技市场。双方会后续去结合5G 专网技术，不管是在工业应用跟智慧影音应用，会来做这样的一个研发发展，那也会来提供第三方的厂商。来做这些相关环境应用的服务跟展示。台美即摆签署7大 MOU， 包含台电甲美国机器合作，正做净零碳排策略的优化。汉翔航空也甲机器合作，燃气涡轮快速发电机组维修在地服务化。另外，亲像宏达电、玉鼎科技甲芬达科技，也拢要甲美方成立5G专网合作。能源科技是甲美商杜邦合作加轨卫星等商机。虽然7大 MOU 有希望为台美企业搁开创商机，毋过台湾半导体产业是毋是会亲像台积电总裁规铁甲有股，伫明年顶半年行向西退？加上美方阁宣布要减少瓦扣对台湾半导体产业，恐惊冲击台湾半导体供应链。从终端需求的一个疲弱，那么到库存呢也必须要进行调整，那么这都逐步的反映在整体的一个半导体的一个市况，那么确实会呈现逐步转差的一个局面。那么预计呢，整体的一个产业景气的一个调整，至少要到明年的第2季。美国想要伫短时间内摆脱瓦扣台湾半导体产业。现阶段也是有难度，毋过专家认为，台积电伫半导体供应链角度顶悬，依然徛有制高点，毋免伤过烦恼。记者综合报道。高铁台中站伫昨日发生一件抢案哦，被害人诈191万的现金，要去台中买虚拟货币，也毋过双方煞起冤家，结果现金拢互抢走。铁路警察局抓到其中一个嫌犯，也毋过目前钱是还未着回来，警方阁继续抓人。警员当咧加强巡逻，注意敢有奇怪的人。高铁台中站伫10月12日暗时发生一桩抢劫案，一位姓苏的男性，伊诈现金191万，对北部落南到台中，准备和人来进行所谓货币交易。毋过疑似过程冤家，对方就将有现金的袋仔抢走啊！当场查获嫌疑人1名，并由分局长召集侦查队及本所侦办中。本局刑事警察大队亦同步成立专案小组。警方表示，苏当时有旅客听到高铁站3号出口附近有人咧冤家，向警方报案。警方赶到现场，当场抓到一位姓黄的嫌犯。检方获审了后，认为伊涉嫌准强盗罪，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他是趁其不备啊，那但是可能在后面的一个就是防护赃物以及逃脱的过程当中，他们有施以暴力，他的罪值就升高了，就会从抢夺然后升高到准强盗罪。伫人来来去去的高铁站发生抢劫案，有真侪旅客虽然唔敢相信，不过对家己的物件也会较注意咧。我们平常在这边大部分就只是经过而已啊，所以其实不太会有什么财务的危险吧。我觉得那是有心人是可以去做的，但是该有的每个成年人自由的保护，还是自己要做好。
台中的警方表示，已经和铁路警察局做伙组专案小组，调监视器发现主嫌抢走现金了后，驶车逃走，也伫南屯区找到犯案的车辆，目前搁咧扩大追查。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震惊的消息咯！乌克兰已经甲罗西亚打拍落来，人民州长赫尔松的这个所在又搁收回来咯。州长是呼吁百姓赶紧撤离。昨俄罗西亚嘛继续轰炸乌克兰40外所在。A23前面甚至是弹药，这乌克兰士兵咧检查一个俄军撤走了后留落战俘，原本互俄军占领的赫尔松，各有部分收复。乌克兰12则表示，佮夺回南部5个据点。克里姆林宫任命的赫尔松州长萨尔多13建议居民撤离。Так и получается, ежедневно ракетным ударам подвергаются города. Организовать возможность выезда в другие регионы Российской Федерации для отдыха и учебы херсонских семей. В первую очередь это для жителей правобережья. 在配到伫赫尔松的居民上紧14会到俄罗斯的罗斯托夫地区。暗过萨尔多发布消息无偌久，副州长斯特德莫索夫发声明表示，即马也无可能有撤离行动。赫尔松是俄罗斯最近占领伫战略上上重要的地区，不只是控制通向克里米亚半岛唯一陆地，也要控制将乌克兰分两边长2200公里的第聂伯河河口。10月初，乌军冲破这防线，是战争以来在南部上大进展，也切断俄军补给加可能逃亡的路线。Тому дуже боляче дивитися на місце, де пройшло твоє дитинство, життя, взагалі просто пусто, боляче. 不过，基辅当局伫南部甲东部被兼并地区的反攻是等乎，俄军继续加强前线攻击。13继续对乌克兰数十个城镇轰炸，其中南部的港市尼古拉耶夫受创伤惨重。这11岁查甫囡仔受困伫拖石堆下骹6点钟，成功被救出来。北约当时宣布加强欧洲防空计划。莫斯科表示，对基辅搁较侪军援只是互北约伫冲突当中。公司新闻恩文玲朋友。罗西亚对乌克兰发动大规模的攻击，已经第5天了，有真侪所在失电嘛无信号。也毋过 SpaceX 的马斯克提供新能的服务，目前已经互信号豆豆恢复了。有媒体讲，马斯克认为开销上过大，无阁要继续来提供乌克兰的新能服务，嘛表示讲要寄小单互美国的国防部。俄罗斯11开始对乌克兰展开大规模飞弹攻击，目标上准基础建设、民用设施完遭受波及。SpaceX 承认卫星的服务赶紧救援，恢复重要的区域电力加通讯网络。乌克兰副总理13伫文章感谢承认 SpaceX 执行长马斯克，完留话讲卖客气，真欢喜会当斗3天。根据CNN 新闻网公布，马斯克的 SpaceX 伫顶个月写批予美国国防部讲，无法度阁提供星链服务予乌克兰政府甲军方，要求国防部爱代替支付相关费用。SpaceX 今年的服务开销预定差不多新台币37亿外，每年阁较有可能会开124亿。俄军2月进军乌克兰，电力通讯中断。马斯克提供星链卫星服务，关差不多2万个卫星终端设备予乌克兰。星链变作是乌军重要通讯系统。马斯克这个做法也互人当作是英雄。不过CNN 是公布，有85%的星链终端设备费用，也加30%的网络通讯费，是由美国、英国、波兰这些国家支付的。一个军方高层是真不满，讲马斯克是假把搁拉话。乌克兰军方7月捌要求 SpaceX 提供更较侪终端设备，搁加马斯克最近亲俄言论，是毋是会促成马斯克终端星链服务，这都唔知影。马斯克伫 Twitter 变更案的官司嘛有新的进展。Twitter 律师团提交予德拉瓦州的法院文件第13公开，显示美国联邦政府已经介入马斯克购买 Twitter 案的调查。另外一方面，马斯克持续扩展事业的规模，伊所属的公司所生产的香水伫网络卖一罐爱卖100美金，几点钟内就卖1万罐，差不多赚3000多万。也为2023年头一季新创事业拍好名声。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来看2018年伫美国佛罗里达州帕克兰中学的枪杀案，造成17人死亡，17人受伤。最近宣判，这凶手无判死刑，是判关1世人。有真侪被害者的家属讲，因无法度接受这款的判决。
福报三度陪审团判决被告凶手克鲁兹无什么表情，不过被害者家属拢开头表示唔敢相信。这发生伫2018年2月14日情人节这一天，美国佛州帕克兰中学的枪击案造成14个学生甲3个教职员死亡，也有17人受伤的惨剧。迄一年19岁凶手2月14日，陪审团决定判处伊终身监禁，袂当假释。One or more individual jurors find that one or more mitigating circumstances was established by the greater weight of the evidence. Yes. We, the jury, unanimously find that the aggravating factors that were proven beyond a reasonable doubt outweigh the mitigating circumstances. No. 陪审团伫经过1天的讨论了后，决定判处即马24岁克鲁兹无期徒刑，因为死刑建议按陪审团无异议全部通过。12个陪审团当中，当时存在判决因素，不过至少1人以上认为有一寡减刑因素。受害者家属对安尼结果批评陪审团判决错误。I am so beyond disappointed and frustrated with this outcome. I do not understand. I just don't understand this. I'm just completely devastated and shocked by this verdict. To me, what it says to me, what it says to my family, what it says to the other families is that his life meant more than the 17 that were murdered and the 17 that were shot. 检方提供的证据证明是有无犯案，目标至少杀害20人。不过辩护律师将克鲁兹讲是一个因那时代互妈妈啉酒甲滥用药物毒害精神病人。经过3个月审判，法官要伫11月7日正式宣判。公视新闻陈慧仁报道。同年期国会将通过假资讯法案第29条，未来伫媒体甲社群平台传播假信息，会当判1档到3档的有期徒。也毋过因为这个法案的内容无清无楚，外界是真烦恼讲，会来真做是同年期总统干涉新闻自由的手段，所以有反对党的议员甲手机摄拍来表达抗议。同年期国会伫13表决通过不实资讯法案第29条，假使讲若是公开散布误导性的资讯者，安尼就会拄当着1年到3年的徒刑。国会反对党的议员烦恼讲，这部法案会来威胁到言论自由，会正做总统埃尔多安伫明年大选进一步来控制新闻自由的手段，佫真受气伫国会内底举杠推啊、甲手机啊、含毛烂来抗议。Eğer buradaki yasa meclisten geçerse arkadaşlar bu telefonlarınızı artık bu şekilde kırıp atabilirsiniz genç kardeşlerim. Kullanmanıza gerek kalmayacak ama 2023 Haziran'da o genç kardeşlerim size gereken dersi verecektir. Teşekkür ediyorum, saygılar sunuyorum. 埃尔多安上任以来，煞咧强化控制社群媒体，强调土耳其的敌人甲同路人，当咧利用社群媒体攻击土国的政府。从2016年政变无成了后，确实是安尼。不过，欧盟执委会的咨询机构威尼斯委员会顶礼拜对这个法案第29条发表紧急意见，讲这会来造成干涉言论自由，造成寒蝉效应，无人敢讲话。建议土国当局唔通立法。执政党国会议员是出来护航咧讲，这个法案唔是针对批评意见来设的。Kimin karar vereceğini de yargı erkine bırakmışken buradan bu kadar siyasal argüman üretmeyi bir başarı olarak görüyorum. Hazırladığımız kanun maddesinin buradaki iddialarla 无国界记者组织的资料显示讲，2021土耳其的新闻自由排伫180国第149名。美国人权组织自由之家的第2021世界自由指数，土耳其方评做是无自由、无实资讯法案，拢总有40条，所有的条款通过了后，会成做法律。公视新闻郑依仁编译。去年的今仔透早，高雄城中城大楼火灾造成40来人死亡。今仔早起，家属质疑讲已经调查一档路，向防火门为怎样碰见，消防安全乃会无法度进行，种种的疑问拢阁找无原因。家属要求相关单位应该要行认真相。讲安怎呢？政府若要告哦，嘛，阮若要告政府，政府会办告我们呐。城中城大火满一档一工，家属来讲，到即马也是唔知影真相。到底为什么防火门会拆掉、会不见？还有为什么
没办法进去检查到底是谁阻拦，这些都要查清楚。市府是安那袂当入去检查大楼防火门当时防拆、防啥拆？高雄地检署认定市府伫个事件当中无人需要负刑责。以及大量死伤是大楼防火规划防破坏，毋是黄哥哥放火所造成，敢若判伊无期徒刑，这状况拢互家属想要知影真相，呼吁市府司法机关搁再调查。除了黄哥哥被判无期徒刑之外，另外5个案子目前都被签结，而且因为签结的理由，家属也不知道到底为什么。检调机关调查离心起诉也进入司法程序，那我们尊重司法的调查。市府强调，城中社事件了后，受灾居民安置拢持续进行，公安消防检查嘛有记牢教训，增加预算甲人力来改善。专案调查结果尊重司法机关的判决，若是家属伫个记者会当中的诉求，高雄地检署到截稿进前拢无回应。记者王廖婷、陈显坤高雄报道。顶个月，新北市三重埔有警察拍民众，将这个受害者黄先生，据说警方要用10万块甲伊和解哦。这黄先生今仔又搁公布影片，指控穿变好的警察，当时无提出证件，搁有2个穿制服的警察就徛伫边仔看。今仔这个受害者伫立委的陪同去监察院，要求监察委员进行调查。画面当中看到事件发生迄时阵，除了穿便衫的警察以外，边仔搁徛2个穿制服的警察，但是因看到民众互当事饲伫涂骹拍，完全无反应。他一直把我压着，一直打的时候，我的手上是靠着手铐，但是有2位制服员警就站在旁边看戏。另外，为着证明2个拍人的警察伫执行勤务的时阵无出示身份证件，黄先生搁提供录音档。那我们就是驱车前往埋伏。对不对？要警察在警员，你有出示警员？我来不及出示警员，就是没有出示。除了无出示证件，立委区显地讲，2个警察抓人的时阵，搁使用暴力的手段，有这款行为其实无适合做警察。莫名其妙的把一个老百姓暴打一顿，这种情绪的管理，这种情绪的控管，基本上他已经不适任员警，那他当然构成了公务员惩戒法上面的违法。滥权失职的这个状况，所以就这部分的话，我们也会要求监察院应该要去彻底的教他。警察无出示证件，用暴力的方式抓人，边仔的当人甚至无反应。针对受害者提出来的新证据，新北市三重分局永福派出所表示无方便回应。记者马上用丹宝罗台北报道。918大地震造成花莲玉里2座桥崩起，和民众出入是真袂方便。虽然这2座桥已经特别拆掉了，也毋过重启，至少要搁1当8个月。县政府嘛已经先做溪底便道来方便民众通行。为着要赶紧甲倒去大桥甲拆掉，通做新桥，花莲县政府从9月底就用大型机械开始拆轮天高寮2座大桥，在地居民出入拢爱西横路，生活受到影响。如果从高寮大桥去半小时就那边，要多1倍时间就对了。很麻烦，不方便。田都在那个3米那边，现在没有办法，就是顶多可以临时做个便道嘛。918地震到今已经得要1个月，桥梁拆掉了后，县府估计讲上介少都要20至28个月才做会好势，会先伫个溪底甲做便道，互居民来行。不过需要第9河川局认定讲安全无枵疑，上紧伫个这礼拜会到现场会勘。用我们这个灾害准备金先来做这个便桥的部分，那工期的部分还是必须要等到我们最详细的踏勘、详细精确的预估这个时间。另外，针对民家厝红单建物拆除的费用，部分受灾户望讲会当比照玉里镇倒去的便利商店的补助。民众呢，他们如果是同意一起拆除的话，县政府来做协助找一个同一个厂商去协助他们做这样的一个拆除根据县府的资料，目前提报紧急评估受灾的住户有650户，红单71户，黄单97户，小块的是121户，已经拢全数结案，需要修补加强黄单，伫个20进前会当完成82户。县府当日建议讲，1户要甲补助30万，今仔日已经送重大灾害委员会来争取经费。记者综合报道。桃园中立的龙岗地下道，昨下晡有1台汽车，毋那伫向黄线西湾，佮驶颠倒向去弄到奥多摆，实在是真离谱。警察嘛已经开单处罚了。
行车记录器录到一台汽车伫中立两公地下道超过双黄线逆向行驶，对向有车还是执意向前驶，去下道边的车嘛无停落来，直接开走。民众看了一直害头，感觉实在伤悍啊！这个逆向行车是妨碍人家的安全啊，而且是置人于危险之中啊。反正那个是绝对不容许，而且那个地方不是一般道路，是只有2线道，危险太离谱了。逆向就不对啦，那对面的车怎么办？如果说不小心，可能还会车祸，造成人员的伤亡，就麻烦。事后有受害车主到警局报案，经过警方调阅相关资料，查到肇事车辆是租来的车。警方是讲会通知租车公司查清楚驾驶人的资料、驾驶股责任。将通知租赁公司厘清驾驶人资料及事故责任，并依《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62条处罚。警方表示，会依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62条举发，因为肇事了后无人受伤也是死亡，处新台票1000至3000块的罚款。另外，事故相关赔偿事项会交由当事人后续协调。记者综合报道。真侪伫中国的台商已经2-3天拢无返来台湾，虽然即马返来台湾已经唔免隔离，也毋过目前两岸航班合少。台湾甲中国做 PCR 检验标准嘛无啥相共，有可能佮飞返去中国检验说明阳性哦。而且即马飞返去中国嘛，佮需要隔离真久。台湾入境解封令假期开始实施，伫中国的台商原来真赞同，计划最近也是明年春节返来台湾团圆。啊，毋过因为目前两岸敢若剩往回桃园到上海、成都、厦门、北京，也佫有高雄、上山往回厦门的航点，有台商反映，两岸往来航班架次、航点缩小，而且两岸对新冠检测的标准无同，对因回乡的最后一里路带来无确定性。以前的航点多，现在这4个点的话，近期如果双方没有协商的话，不可能有开放。对台东来讲，只是回去比较没有隔离的因素在，其他机票贵。台湾 CT 值是30，就已经达标了，不算是新冠。来到大陆的话，你 CT 值是超过30，就会被送到隔离所去隔离。所以觉得还是相关部门要跟大陆相关部门来做一些沟通。面对台商关心两岸航班议题，陆委会表示，两岸航班飞航爱陆方甲咱方民航部门许可，未来航点复航必须都爱双方互相配合，双方会进行必要的沟通，若做有具体的进展，会赶紧对外公开。考量我方目前仍然有入境总额管制管控，为保障国人优先从海外返国的权益，开放陆客来台观光并非优先的项目。若是港澳入境规定已经放令做观光以外，拢会当申请入境，啊，毋过会随时变动检讨。配合指挥中心调降全球旅游疫情建议为第2级的警示，陆委会嘛调降中港澳旅游警示灯号是黄灯。外界关心小三通重开的时间点，陆委会声明会适时重开，这日通航是会当做的做法。啊，毋过强调选举毋是小三通重开的考虑因素。记者综合报道。台湾兰花出口的产值上济一单有58亿，其中出口到美国的乌蝶兰，去年就有19亿，今年嘛有14亿哦。也毋过农委会伫9月初7收到美国的通知，讲咱出口的兰花去掺着草啊，会归货归退货，还是毁掉。农委会是强调讲，会来协助业者管控出口的品质。各品种的乌蝶兰，咱台湾研发的能力真强。2004年嘛争取到兰花会当含培养土做花输往美国。不过今年9月初7，防检局接到美国的通知，乌蝶兰有藏杂草籽，可能危害到像树，要求退运还是销毁。农委会证实16批拢总23柜，13业者互人退运。立委烦恼无赶紧指挥，若做暂停输入，恐惊会失去市场。所以我们绝对不能归零啊！这个市场会归零啊！是我们绝对不能让因为这样的一些防检疫的这一个部分遭受影响。原本美国已经针对特定业者准备宣布暂停输入，不过防检局争取9月21了后，输入若是违规，才算第2届。防检局表示，这摆业者需要加强自主管理，出口前嘛提高检查率。辅导业者怎么样来做杂草的管理？种植之前要经过热水的处理，
而且这个热水要在研究上面是需要在80度处理30分钟。南回产销发展协会表示，业者会做更加严格的自主管理，希望农委会会当尽力争取时间甲空间，让业者有机会改善，唔通去互美国停运，因为冲击甲什么时阵会当个输入，拢有真侪变数。就讲嘛要停规啊，是要安怎话？这当然会造成业者这方面的恐慌，袂当讲哦，你甲咱暂停了，结果来咱后手讲当时要当去出货，大家拢唔知影。这件代志，咱毋是咱这件代志就大条啊。国内乌条兰主要出口去美国，去年外汇产值是19亿，今年到9月份嘛有14亿。业者讲，即届美国为别国产品验出有10草籽了后，扩大查验，结果台湾原来互查到，目前互人验出有草仔籽的货柜，差不多占出口量的1-2成。大家会主动改善，避免造成更加严重的经济冲击。记者综合报道。来看30年前，因为要去台东火车头附近一寡土地，互征收正做道路，后来又搁乌着苏镇为止，商业区嘛停止开发。也毋过，迄当时的县政府甲民众有协议，讲至少爱有15米宽的道路。也毋过，已经经过30年咯，附近的路嘛是搁真细条哦，嫌路顶嘛无，所以有民众就向总统府甲行政院申请，望讲会当兴建一条车会当通过的道路。这条4线道车路原本是要穿过台东火车头，通向后站甲连接避南苏前维州公园的大路。不过30年前，因为乌着苏前文化遗址，被迫只好向两边改道，通向维州公园的车路也断去。迄个时阵，土地被征收的农民提出甲县府甲苏前文化博物馆协商公文，同意将改道了后的路变做15公尺宽，考古现场未来刷到计划道路边啊。不过到即马啥物拢无。都是活动式的，只要精华区征收好，可以移过去，然后整个马路就能打通。镇政民众表示，迄时阵附近居民阁真期待拍通道路会有后火车头，即马煞拢无。连西过苏前维州公园的车路，不止无讲好的15公尺宽，而且也无路顶，暗时真危险。维州公园表示，目前考古现场也是法定的违纪范围。前不久，那个摩托车也冲到那个水沟上面。你们已经很久没有挖掘了，为什么不能把道路还给民众呢？那主要是因为这里也被因为被指定为列册遗址的范围。镇政民众讲，30年过去啊，迄时阵协商的结果有被骗的感觉。台东也是无后火车站，联合245人要向总统府甲行政院申请。苏建官表示，维州公园其实有调节山坡地水土保持的功能，不过道路要安怎规划，会争取经费，佮甲当地民众、甲县府等单位讨论，规划出更较好的方案。记者综合报道。农委会甲成功大学有一个找树仔人的团队哦，因伫2年前找到一张伫要80公尺高的树木，嘛邀请澳洲的猎鹰专家皮尔斯来到台湾，要来帮这张树木来翕相留做记录。这张看起来一般的台湾杉仔，可能要抬头看上天顶，才会当看出伊有偌悬。林业试验所甲生态研究团队利用光达技术，伫2020年8月发现这张弄着月娘的桃山杉木，有79.1公尺，会当生做这么悬，是因为伊伫雪霸国家公园的深山林内，土壤加肥的古木落园当中。长那么高真的是不容易，因为就是台湾很多地震跟台风。桃山神木它厉害的地方是这个山谷它非常的平坦，土层也很厚，然后也很避风，然后算是一个巨木乐园就对了。林试所特别邀请澳洲树冠层摄影师史蒂夫·皮尔斯来台湾，替桃山杉木翕等身照。皮尔斯讲，爬1500公尺，下测1300公尺才到现场，而且顶有4天的作业时间，真正是史上上挑战的任务。但伊讲，真荣幸参与计划，替这么水的古木留下记录。The Taiwanese trees are very unique because of the diversity and
I guess, the beauty of the surrounding environment. And Taiwan has the most beautiful forests I have ever seen. 皮尔斯表示，要翕巨木的电线罩，要为顶悬往下骹扭60公尺的索啊，而且要克服树顶较高、树骹较暗的光线落差。当然嘛，要克服环境甲天候的因素，真正是真困难。但伊认为这个任务成功。桃山新木是目前国内发现第2悬的树仔，上悬的树仔82公尺，但树顶有20公尺是枯枝，而且环境危险，所以团队这届选第2悬的树仔来翕。记者郭桂俊林台北报道。目睭看袂学生啊，读册会使用点字机，也毋过拄着数学一寡特殊的符号，就真麻烦。台师大做出一套系统，会当发出声音配合点字机，来帮助这学生啊学数学做题目。视力障碍学生林立雄真喜意数学，毋过自细汉到大汉的数学课，因为目睭看袂到，要甲老师沟通是真无简单。都是有中间老师翻译，或者是我就直接去找老师用讲的这样子。大部分的老师拢无学过点字，视障学生若准用点字表示数学公式，老师是一粒头无咧烧。如果要跟同学做同侪的交流啊、讨论，或者是老师要看你写的东西，如果他们都不会数学点字的话，其实都没有办法跟你做一些互动。林立雄去年加做台师大数学系80多年以来头一届录取完全看无的学生，伫教系伫视障协会合作之下，研发所谓学习的工具。只要下载拍开 A8M 这款软体，使用即时报读、手望点字显示器，就会当翻译符号甲表格。啊，那老师用机器写出来公式，视力障碍学生嘛会当读。39x 的平方加5x 减14。我们会听到它这个式子，然后呢，我们点字上面啊摸到的也会是正确的数理点字，所以3个东西就可以整合在一起，就是明眼的符号，然后语音还有点字，我们都可以互相做沟通。本身嘛是视力障碍者的2位工程师表示，因为需要电脑基础的能力 ，A8M 较适合高中以上的学生。伊嘛希望会当帮助更较侪视力障碍者，毋是干那会当读心理系或者是特教系，嘛有机会会当选甲数理相关的科系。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一个台湾的咖啡师哦，池时湾，伊代表台湾参加今年 WCE 世界杯冲咖啡的比赛，打败32个国家的代表，摕到冠军。这嘛是咱台湾伫这个比赛第2届摕到世界冠军。The coffee is more complete with smooth body and evident sweetness. 为咖啡方面的小解甲实际冲泡，每一步拢讲甲真详细。The ratio is 1:14. 伊呈现家己参加国际比赛经过，伊是咖啡师，是时阮，多代表台湾参加2022 WCE 世界杯咖啡冲煮比赛，得到冠军登啊台湾。The 2022 World Brewers Cup champion is representing Taiwan, Sherry. 我是惊讶大于一切，对，当然也是后来我有一点慢了几秒之后才反应过来，原来是叫我。伊伫2016年坚持要咖啡界了后，2019、2020年得到台湾冠军，2019年参加世界比赛得到第5名，中间因为疫情减赛，一摆搁一摆参加世界赛，打败32个高手，摕回冠军奖座。毋过想要得到冠军，为选豆啊、冲煮技术到服务，每一步拢袂当凊彩。找豆子这方面，因为疫情真的是增加了蛮多的困难点，像温湿度和台湾有很大的不同，然后这样子也会对于我们在准备的这些豆子也会有不一样的变化，这个是我们要在当地一直不断的去测试。咖啡豆啊，参无共款历经大势来冲煮，互咖啡带有回香果香。台湾伫过去几年世界级咖啡比赛当中，陆续出现咖啡大师、冲煮甲杯笑等赛事过冠军，表现是真赞。做咖啡的人并不是只是煮咖啡，他要对 science、对物理、对很多的生活科学跟很多的人文风土都要非常认识。还有就是说，我们在很多的这个培训上面，那除了选手之外，也要很重要的是这个评审。爱有好的设施甲培训方式，加上咖啡师的努力用心，才能培养出更较优秀的人才，让台湾的咖啡继续伫国际飘香。记者综合报道。教育部鼓励少年人出国去旅游，体验无同款的文化，嘛伫过程中来练捌家己哦。咱要来看一个少年家起来蒙古学英语，
第二代青春咱的网，一礼拜六暗时7点半，特别带观众朋友做伙来行一撮来蒙古的音乐旅行。这是位蒙古西部阿尼泰山脉虎麦的演唱，表演者模仿自然界声音，透过拿喉缩按，同一个时间唱出两种声音，完美呈现高原大北的气势。王尼着去互这个声音深深感动，算算的用13个月的时间去来蒙古拜师学艺，完成梦想了后，也当来台湾推广这个特殊的音乐。这个声音到底要怎发出来？我就开始伫遐咧学，家己练啊，家己去网络顶面找资料，安怎学拢无成。迄阵有一点人讲爱着较惨死。教育部为着鼓励青年以优势体验等等的方式，甲台湾各地人文社会深入互动交流，期盼找找感动地图实践计划。王尼着嘛甲两个朋友做伙以行道的方式，用音乐甲各地青年团队交流，透过因的分享甲演出，互更较侪人了解游牧音乐迷人的所在。因即运呢，因去实践的方式无共款啊，嘿，因会想要行出去，想要找更较侪连接，啊共款啊。虽然讲咱无一定因即阵一定要找一个所在的点来，但是伊会透过这个方式去连接真侪所在。一座300多公里顺梦的轨道，沿路拄到的青云人，因用无共款的方式，甲因加油，甲因鼓励。做伙去的何中俊嘛有无共款的体会。我看到遮侪人因咧讲因家己住的所在时阵，目睭的迄种闪闪冰冰的迄种眼神，我就讲足庆幸因住的所在会当互因有遮大的力量，做因想要做的代志。行出4-4箍仔，是一种分享，得到的嘛真济。心内毋望音乐甲文化会当结合，因一步一步豆豆拍拼，路途虽然辛苦，毋过算是勇气上好的见证。记者罗秉柱、连新维综合报道。南投的合欢山有暗空公园，嘛正认真要防治光害哦。望讲会当提供民众一个看天星的好所在。上新的调查嘛显示讲，即马观测品质已经有正大的改善哦。附近有线的店家嘛愈来愈多。点点的星光伫天边看起来水当当。南投合欢山暗空公园伫2019年8月得到国际暗空协会认证，成做亚洲第3座暗空公园。南投县府甲当地团体致力检测公害，暨南大学的研究团队经过4年检测，品质有明显的改善。我们分析了过去29笔的一些资料哈，在这4年里面，那总共有7个点，它的星空品质是有显著而且这个大幅的改善的。友善灯具的一个使用，是不是有持续在做星空礼仪的一个宣传？这个可能就是未来我们慢慢的更要加重的一些工作。根据研究报告，暗空公园内底有12个观测点，为2019年到2022年观测，发现包含烟峰甲合欢山总顶有7个点的星空品质有明显改善。清境在地团体表示，除了检查照明加装灯塔，也甲当地点头推动星空友善公约，按算今年会增加到72间。当初推动暗空公园星空守护联盟创办人刘志安指出，看到不只是观光成效，个人检测公害对生态冲击。台湾的光害问题不是不能看到星星的问题而已，而是我们有很多的农作物是受到光害影响，我们的生态环境也是受到光害影响的。透过这样的一个自治条例可以来维护整个星空的品质。县府表示，暗空公园管理自治条例今年6月3度通过，伫园区内底停车超过3分钟，都要关所有对外公园，若无会罚1000块。环保局也草拟光害管制自治条例，一方面设定光敏感区，也对光害管制标准甲测量方法定出明确的开发标准，确保暗空公园的品质。记者综合报道。最近伫印度有专门咧回收薰头、处理再利用的工厂，因甲薰头变做肥料、再生纸，甚至是囡仔上爱耍的红仔，咱做伙来看卖。但甲世界拢是的薰纸仔，互街仔路看起来真垃圾。但是看伫印度生理人古塔的眼内，这个薰纸仔毋是粪扫，其实是真有路用的宝贝。Whatever materials that we collect, we process and recycle all the cigarette waste here at our factory. 古塔伫印度北部工业发展区诺伊达的工厂，是专门伫回收再利用薰纸仔的工厂。工人会将收集来的薰纸仔拆开，分做3个部分。
烟草加做粉了后，会当用来做浸花草的天然肥料。混杂来的纸，嘛会用来经过处理，用来做再生纸，甲其他纸类的产品。另外，玻璃纸内面用来过滤粉的打油，看起来敢若海绵的物件，其实是一种叫做醋酸纤维的化学材料。这种化学材料需要10年以上才会当分解，对环境会造成真大的危害。但是即马经过处理加工了后，竟然会当代替棉啊，用来煎伫的布红啊、枕头，还是其他产品的内面。让人讨厌的混杂啊，变做囡仔上介意的布红啊。इससे ये काम हम इसलिए करते हैं कि एक तो हमारा जो पर्यावरण है वो भी साफ सुथरा रहता है, बाहर की गंदगी साफ हो जाती है और हमारे तो पैसे भी बन जाते हैं。根据世界卫生组织 WHO 的资料，在印度食粉的人口有差不多2亿6700万人，每天所产生的混杂的量是非常惊人的。这间混杂回收工厂的头家古塔讲，因即马每天会收集超过1000公斤的混杂希望未来规模会当继续扩大。记者感恩恁编译。今仔东北季风减弱，北部跟东北部温度会淡薄回升。既然北海岸甲台北山区落大雨的几率是较悬，桃园卖落淡薄雨。其他的所在，澎湖、金门、马祖是侪云好天的天气。过到中南部的山区卖落雨，所以观众朋友出门就要记得早雨伞。下北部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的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26度。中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30度。南部地区上低27度，上悬31度。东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30度。华岛地区上低23度，上悬28度。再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后礼拜下晡3点，咱再会。